最近真是非常非常的焦虑，睡不着觉，因为六一儿童节就要到了，好可怕呀！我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六岁，一个三岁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有孩子，你就知道每到六一儿童节会有多焦虑，送什么礼物给孩子这个问题简直就是终极的人生难题，比送老婆送女朋友什么礼物要难一万倍啊！有没有啊？毛绒玩具、娃娃等等等等，女孩喜欢的那些东西都送过了，我觉得已经没有什么选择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还好，就在我一筹莫展的时候，我突然灵光一现，发现了一个好办法，在这儿分享给大家。我大女儿从两岁到现在一直在画画，虽然画的不怎么样吧，你看有挺多的，这个还写了好多的文字。当然这些画儿，大人看起来很粗糙，但是我相信对于孩子的人来说，你们都知道意味着什么，是吧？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些画儿来去创造一些礼物吧。经过几天的时间，我在某宝找了一家店，做了一些好玩的东西。噔噔，那些画被我做成了贴纸，小孩子最喜欢的贴纸哦。我们看原稿啊，其实就很粗糙，对吧？但是没想到，出乎我的意料。印出来以后，因为它变得小小一个，所以挺精致的感觉，是不是？超级飞侠、捕梦网、花盆、俄罗斯套娃、彩虹小鸡、黑白线稿，据说这个是我。瓦里、彩虹、超级飞侠，我觉得现在服务特别好。你看这些店还都把这些贴纸留边帮你裁好，你不用自己裁。然后还有一些照片。这个是二宝，因为二宝没有画，所以我把他的一些照片做成了贴纸送给他。大宝，大宝小时候，大宝、二宝、三宝，大宝、二宝和我在睡觉。二宝、大宝，这是所有的做好的贴纸，一会儿送给他们，看他们会不会喜欢。说实话，我现在还是很忐忑，等一会儿他们回来的时候，我就送给他们。小叮叮叮叮叮叮！你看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会这一模一样的？爸爸把你画的画做成贴画了。这是贴画。哇，真厉害！爸发现的。我觉得这个贴画最好看。都是你画的，你看这个，你看这个一样吗？快点，快来，一模一样，就是小了，是不是？好看吗？这个你怎么找到的？你在哪找到我的饼干？这个，在你的放画的盒子里面找到。爸爸把你的放画的盒子翻了个遍，找出来他喜欢的。好看吗？你看亮亮的，好看吗？做成了贴画。妹妹，你看还有你的照片哟，也是贴画哟。还有我看牙的时候。对，这个是我吧？对，那是你小时候。那这个六一儿童节礼物你喜欢吗？超级喜欢。六，好玩吗？那你怎么做的？我想知道。你怎么做的？你怎么做的？我想看。那你亲我一口吧。我找了一个特别厉害的工厂，然后我把你的画发给他们，跟他们说我要做成这样的贴纸。这不可能。这不可能。你们刚才已经看到了，他们其实还是挺开心的。我这次的这个礼物算是送得非常成功，所以在这儿也分享给所有的有孩子的父母们。其实这一堆东西一共应该不到七八十块钱。送小孩子礼物有时候不在钱多少，而在你是不是送得有趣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请你订阅、转发、评论、关注。
下次再见。这像不像我？这是以前我自己做的头像。这不可能。